相传，人类最早发源地是位于太平洋的母大陆。古帝国具有高度文明，而台湾就在母大陆版图上，满布着神秘能量。国际知名的荷兰生物科学家亚伯，透过探测棒测试发现，台湾有许多能量宝地。台湾土地能量世界第一，最惊人的海洋能量就在万里归后。可以让你加分，而且呢可以让你跟能量共振的地方，而不是呢你来看能量点或者你来拍能量点，是你来体验这个能量点。我比较想要的是告诉你什么叫做能量点，以后你到哪里可以找到一个最对的位置，最好的位置，甚至可以到任何地方都可以去截取，这样心美静就美。所以你每到一个地方的时候呢，你都会找到好的，在不好的里边找到好的，在好的里边找到更好的。我们来这里就是跟自己在一起，我们来这里就是跟大自然在一起，跟最好的大自然，还有最适合你的大自然在一起。